有良友私信说，这台新型组合式打米机能不能同时加工大米和小米？答案是肯定的。还有良友私信说，这个可以家用吗？该组合式打米机是一种商用型的碾米机，它有以下三个特点：一、在立面积小，适合厂房面积较小的工厂使用；二、材量高，该机日材量可达20吨左右，可满足加工厂的正常销售；三、功能全，该机具备去杂去磁、骨噪分离等功能。这个是原梁入口，原梁经提升机提升至稀释比重去磁机，将硬杂、小石子等杂物去掉，送至熔骨机中去壳。去壳后的原料进入骨噪分离筛，骨噪分离筛可将未脱壳的物料分离出来，再次送至熔骨机进行去壳。干净的糙米进入打米机进行碾白，碾白后的大米或小米通过这个碎米分离筛将碎米分离，就可以得到干净的大米或小米了。